这里看看，那里闻闻，来自台湾的搜救犬阿兰爬上瓦砾堆顶端，居高临下，认真出行的模样，让网友看了大赞，简直是英雄。不过到了休息时间，阿兰累翻，睡觉打呼声大到吓醒领犬员。脸书小编上传照片，更新阿兰最新动态。阿兰跟着领犬员一起睡觉，还打呼吵到隔壁邻居，可爱的模样萌翻一大票网友。This is me. I'm Alan. I have a great buddy. He's my favorite human. 阿兰隶属消防署搜救犬队，取得国际救援组织认证，曾参与花莲跟台南大地震，实战经验丰富，是第一梯出勤的搜救犬。除了阿兰，还有来自台北跟台中的搜救犬，也陆续搭机前往土耳其。来自桃园的搜救犬 Emma 跳上行李箱里面，水汪汪的眼睛直盯着主人，似乎是想说带上我吧，我也想冲土耳其，让领犬员哭笑不得，无奈的说求我也没用。消防署它有排定轮值的各县市轮值的顺序，那桃园市政府消防局不是在第一顺位，所以我们目前还没有跟着第一梯次出勤。软硬体力包括饲料或者是应急装备呢，都已经准备好了，那就等。假设消防署有需求，那我们可以立刻的出勤。Emma 取得中级瓦砾搜救犬资格，成绩是全台前5名。这回不在轮值名单，却也是没有闲着，维持训练能量。只要哪里有需要，立刻整装出发。民视新闻黄玉伦、吴培佳、赖国斌，台北桃园综合报道。